林一瑶要嫁给吕清扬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狗哥，从工地裸辞跑路的狗哥。这几天在家里有空然后我就把好多电影都重新看了一遍。今天看了部《我要我们在一起》，是今年5月份上映的一部电影，然后土木工程背景相关，应该很多人都看过。如果没看过的话，还是非常推荐大家去看一看的。然后我觉得这部电影是非常有说服力的。那些说土木也就这样的，没有那么苦的人，真的就看一下这部电影。这部电影很现实的揭示了土木人在家庭、在工作、在事业等等，他所面临的一个窘境、一个困难。然后我们简单的说一说这部电影嘛。这部电影的主角呢是林一瑶和吕清扬这么一对小情侣，从恋爱到最终的一个悲剧吧。然后整一个呢经历了五起五落，然后最终就是以我们的男主角吕清扬去世为结局。我看过那个豆瓣3万多字的一个原文，最终他是去世了，确实去世了。然后电影里面呢，最后给他流了滴眼泪，留了一点悬念，但实际上没有那么让人欣慰。然后简单的说一下吧，这个吕清扬所经历的五起五落。首先呢是第一次恋爱，他们在高中的时候恋爱了，坏学生跟好学生之间恋爱了。但是呢，恋爱之后读了大学的时候，我们的肄业生吕清扬去舟山的一个工地开了挖机，然后我们的优秀生林一瑶在南京读大学，在东南大学应该是读土木工程专业。这是一次起伏，就一次矛盾吧。哥还有10天半个月回来了，这个怎么结？你都说了多少个10天半个月了？男子汉大丈夫，说话能不能算点数？后来呢，在舟山的时候发生了事故嘛，我们的吕清扬死里逃生，救回了一条狗命，然后他觉得不能这么危险了，去南京做监理，做监理。同时呢，他们自己有了一个出租屋，有了一个小窝，这又是一次起，又是美好的一个开始。结果呢，因为他经常回家，工资被扣了不少。这有啥好看的？你成天回家没扣光就不错了。看到那个场景我就觉得真的有点好笑，什么工作回家工资就要被扣，就会变少，真的是吧？可能这就是现实吧。同时呢又经历一个就是原则问题吧。我们的坏学生吕清扬对施工标准要求很高，然后被工地上的人针对了，那么是吧，他就相当于被赶出了工地。所以说又是一次起跟落，就是既没钱又没人，然后呢还因为坚持原则被赶出了工地，又是一次起一次落。那么吕清扬还是一个不认命的人，不像我们大多数都认命了，他不认命，他选择单干，他自己拉了一帮人，有好兄弟，也有以前的好工友，是吧？这样的人证明人缘是不错的，然后人品也是好的。他选择了单干。又是一次起，理论上呢，不出1年半年，可能就能自己买一套在南京的婚房了。结果他被他自己的好兄弟给骗了，又是一次落，又是一次落。眼瞅着呢，就是没有希望了，是吧？几百万的欠款怎么还？出现了个三叔，说选择愿意帮他。同时呢，我们的女主角林一瑶仍然的不离不弃，还对他有爱着他，这又是一次起。结果呢，为了还这笔钱，三叔的要求是他要去新疆，工期挺长的，说不准什么时候才回来。你自己好好的啊。什么意思？你说你吧，跟我在一起这么多年，答应你的事我一件都没做到，我连自己都照顾不好，还总得想着你。说真的，我都替你觉得亏得慌。又是一次落。最后呢，在新疆的时候，我们的女主角林一瑶选择悔婚，等他从新疆回来。我们的男主角吕清扬二话不说，想完成最后一个任务回去，结果在完成任务的途中去世了，冻死了。起起落落，最后去世了。这就是土木工程人悲惨的一生。但凡我们亲爱的吕清扬同志不要学土木，是吧？不学土木，或者说
干点其他的不行，对吧？也不说互联网吧，干个机械，干个化工也惨，对不对？他不至于最后要去世吧，是吧？他可能不会经历这么多，但他最后不至于要去世呀，兄弟们。所以说我就总结了7个难点，就是土木工程到底难在哪里啊？难一，用生命在工作，真的就是用生命在工作。在舟山的时候差点去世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在新疆的时候就真的去世了，这就是土木工程。然后你去翻一下网上各种事故的信息啊、通报啊等等，包括我之前不是也经常在说各种事故嘛，也做了好多期视频。这是第一个难。第二个难呢，就是所有人都知道原则是对的，但所有人都觉得遵守原则是错的。这个主要是讲他在南京做监理的那段时间，对吧？施工质量要抓紧，施工进度也要控制，然后他坚守原则，不让那个班组长浇筑，结果就被针对了。这就是工地的现状。跟我说，上事。方师傅，起名。方师傅，我没别的意思。2期地基审核还没通过，今天没法浇筑。辛苦兄弟们啊，再翻个工，不好意思。李景阳，你是不是真的觉得我不敢弄？你一个大学生也好，你一个研究生也好，你如果做监理做甲方，你过去对他们施工单位这么要求，你的领导支持你还行，如果你的领导不支持你，你就面临跟他一模一样的现状，就是这么惨。第3个难点，工作跟家庭永远无法兼顾 ，never， 永远 ，forever， 永远。在舟山的时候异地，对吧？在南京的时候回家要扣钱，所以他只能搬去工地了，是吧？后来他去了新疆，你想在土木工程这个行业，你想出人头地，想做出点一番事业，你就必须得抛家弃子，没办法。第4个，现实和理想的差距。你那个在新疆干风电的时候啊，吕庆阳就不是跟林一瑶打趣道，干风力发电的却没有电嘛？其实同样的，吕庆阳在干监理的时候，他梦想就是买一套江景房，结果呢，他那点浅薄的工资只被他拿着投影仪在梦里和林一瑶自娱自乐，这算不算也是就是造房子的人自己买不起房，对吧？造房子的人自己却买不起房。那么比起你看那个富二代吧，那富二代开捷豹还能够马上安排丈母娘的一个病房，那么吕庆阳能安排啥？啥也安排不到。就这个行业，你没有人脉，没有钱，也没人，啥都没有，这是现实和理想的差距。第5个难点就是禁锢在工地制作围城爷们想出去也出不去了。什么意思？吕庆阳他努力吗？你觉得？非常的努力啊！但为了让林一瑶过上幸福的生活，他几度想破局啊，但是都失败了，因为长期被禁锢在工地里面。他破局的方式就只有包工程，对吧？除了包工程还是包工程，结果呢，是吧？这是最难的，但确实他唯一的一个出路啊！包工程多难，这10个包工程的8个亏，2个成为大富贵，多难，对不对？他被骗了。第6个难，行业内卷之难。这个行业都已经这么难了，然后大家还在内卷。林一瑶，就那个女孩子林一瑶，东南大学土木工程专业硕士毕业，是吧？最后她去干嘛了？她去银行干柜员，成了她之前最鄙夷的橱窗里的模特。现实吧，女的土木工程专业，好多人在电影里面说这里矫情，说不应该有这个人设。真的，这个不假，一点都不假。那土木工程的内卷就是这么残酷的。一个土木的专业女生找一份对口的工作非常难。你不像男生是吧？不像吕清扬全国各地四处工地里跑，你一个女孩子你能干嘛？所以好多其实确实要么去设计，要么可能真的就转行成了一个银行里的柜员。第7难，守初心之难。你看干监理的时候啊，吕清扬不是见识了吃喝嫖赌抽嘛？那么他坚守了初心，对不对？在新疆的时候呢，当所有人都认命并且都不照镜子的时候，林一瑶的一通电话就拯救了他。那么吕清扬还是幸运了，对不对？他有一个不离不弃的女朋友，有一盏明灯吧，是吧？至少照亮在他心里，让他坚守本心，让他能够坚守本心。可是有多少人有这么一盏明灯呢？面对周围的尘土飞扬、鸡鸣狗盗、什么摸唱等等，他能够忍得住吗？很难。有些东西呢，有第一次就有无数次，你的人生可能就会改变，虽然这个改变你自己感受不到，对吧？这个就是土木的难，这么7个难，很现实，我觉得真的应该去看一看，甚至一刷、2刷、3刷，你不要把它当做一部爱情片看，你就把它当做一部土木的悲歌，一首土木的悲歌，无起无落，最后去世了。什么工作最后能落到一个去世的场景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土木真的是难的。然后他的出局之路确实需要花费更大的精力，
你不像什么软件工程自己做个小软件，不像自媒体是吧，自己拍个爆款视频，你土木你想出局，靠土木去破局，真的是太难了，好吧？行，就这样吧。好，感谢大家。强烈安排，王自勉没有按规定佩戴安全帽，罚款50。我们的口号是。